龙首石下3尺，应该就是这儿了。此地如此险峻，72路夺命剑，太极剑谱。太乙玄门剑法。 阴在阳内，阳在阴中，阴阳合一。出口到了。这地方好大呀！哇，这还有这种这些是这么多兵器。这个地方是武当山的军械库，以前常听爷爷提起，说这里珍藏了历代武当山的药方和兵器。 真没想到武当山还能有这样的地方。是啊，兄弟们，大家都快点拿一些兵器和药品，我们得赶紧上山。快，大家快！马上，千万别愣，千万别弄坏了。来，快走，快，跟上，后面跟上，快，这边，骗！ 快
喜东方大哥，你的功法终于圆满了。多谢巧儿姑娘了，要不是经你指点，我怕是一生也难寻到这里。东方大哥，这里啊可是武当山的影子藏经阁，这个地方除了我爷爷和吴相掌门，可没有第三个人知道。以前爷爷常说，将来一定要重建藏经阁，原来说的是这个地方。难怪，此地真是武当的宝库啊。哎，东方大哥，你在上山的路上有没有看到玉京啊？我本想先打开密道让你们上山，我还未曾寻到玉京。那我们现在分头去找他，然后尽快会合。好，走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这林中迷雾终年不散，常有弟子在这里走失，你等要多加小心。是，大人，此地凶险，我看不如干脆放火烧了。你看这雾气这么大，哪那么容易引燃呢？再说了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烧成了灰还怎么辨认呢？而且，难道他们没有脚吗？你往那边，你去那边。是，走，跟我来。都解决掉了，兄弟们要多加小心啊！上山。好，走，上山，走，快！
长浪，你死到临头了，还做无谓的挣扎。我死了倒是无所谓，但我绝不能让武当毁在你这种人手里。拿命来！某掌门，你的人都去见武当先祖了，你是否要同行啊？他就是在昆仑山要杀少主的黑衣人。今日我便要看看阁下到底是谁。掌门，无极掌。你怎么会用武当的无极掌？老夫我已经在武当潜伏快30年了，这无极宫的上部便是我拿走的。我们今日尊重单打独斗。如果你要上的话，问问我的刀同不同意？水灵，鱼儿，爹，你怎么来了？赶快走！你是打不过他们的。爹，鱼儿，爹本以为和朝廷合作，便可以实现一统武林的局面，没想到。爹，你别说了，爹，爹，你别说了。鱼儿，爹死不足惜。无论如何，武当不能亡。爹犯下的罪责，只能靠你去还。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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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杀了你！自不量力！
没想到几日不见，你的剑法竟然一点儿不比你老子差。我的剑法好不好不重要，只要能取你狗命就够了。哥，你没事吧？跟你的父亲一起去死吧！鹿晗，鹿晗，手中，鹿晗，不好，一定是大炮遭到袭击了。大人，看来是耿玉京他们攻上山了。吴亮，你带着我的人上山，这里由我负责。是。走。别误了我们的大事，没时间跟他们纠缠了。我们走。走。水灵姐，水灵姐。保我武当，快！上！别坏，这里怎么就这么几门炮啊？大人，山路狭窄，崔应元正带着他们在来的路上。马上发信号，让崔应元开炮。大炮可不长眼呢。让你发你就发。是。吴亮，吴亮，替我义父偿命！吴机长。
山上有变，速速架好大炮，即刻开炮！击剑！玉清，不可时代！波波师叔，请你们二人先带领武当众弟子，将死伤者转移下山。好，好，你一定要当心啊！当心啊！好，走走。先回金鼎。是。玉清，走，走。巧儿，有没有受伤？玉清，巧儿，你们和西门宴将武当所有人送下山后，即刻带着土家男子一并去解决袍队。那你呢？我与郭大侠、东方大哥，还有牟一羽，一起追他们去。我看他们都去金鼎了，绝不能让他们毁了金鼎。那你自己多加当心啊！保重，保重。现在走吧，去金鼎，走。武当弟子跟我走，快！玉清，快走！快走，快走！土司少爷，带上兄弟们，咱们走。走，走走。他这是为了拖住我们，我来对付他们，你们先上金鼎。大人请。千万小心。哎呀，大人，你看，把金鼎给我炸了！都别动！葛玉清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们不能杀他！你们之间只有他懂得火药之术，杀了他，你们的计划就全完了。没有他，我们还有大炮，要杀你们便杀。臭鸟，你疯了！你杀死了步骑，现在还想让唐二死？我看最该死的人就是你！贱人！
你这个女人疯了吗？我跟唐儿为你如此卖命，你怎能如此对待我们？唐儿已经在他们手上了，若是无量再死了，我的计划便没法执行了。我不管，唐儿不能死。今天是让唐儿死，我就让他死。中了自己清风针的滋味如何呀？不要踢走！没有解药，没有解药了，我的解药没了，没了。都别动！你让开！你们谁再动一下的话，一起上西天！快！来，部长，快进来，快，小心！不悔师太，哎，这个地方很安全，你先带着受伤的弟子在这里稍作休息。好，来，咱们兄弟把药拿出来，快抹上！好，来，快抹上！来，都抹上啊！这些是什么药啊？好，祛风膏。我们为什么要抹祛风膏啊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抹上，来，这抹上，快！大家动作快一点。好，这边。二爷，你走吧。不，要走一起走。你走吧，我不会丢下你不管的。别乱动，大人。我说到做到。母娘，二爷，我这辈子最爱的是他，但最后陪在我身边的却是你。我这一死，我这辈子的情债也了了。二爷，我现在要去陪他了，你多保重。母娘，母娘，我不要你死啊！大人，你杀了我的五娘，你炸毁金鼎的计划也休想得逞。滚开！郭大侠，你先走。快走啊！多加小心。追！
该走的都走了，就剩我们了。耿一京，没想到我跟你父子还真是有缘呐！这不是我父亲和我跟你的缘分，这是大明与大金的缘分。 30年了，我终于看到武当毁灭的这一天。30年了，有多少无辜之人惨死在你们手中？无辜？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在大道面前，死几个人又算得了什么？上德不德，是以有德；下德不失德，是以无德。你们自以为得的是大道，而真正的大道，不是刻意而为之。眼下大金如日中天，一统华夏指日可待。这就是道，这就是天道。天道是什么？我先不与你论，但我知道今日武当之事，乃是人祸。耿一京，也许你做梦也不会想到，武当能有今天，其实我只用了一个人。你说的是他？师太，那你们先留在这儿，我们走。走，夫人，水灵，千万要小心，务必谨慎啊！去吧。我本不确定是你，当我看到你身上伤疤的时候，我便确信就是你。玉帝，你真的长大了，你并没有辜负武相对你的期望。聋哑爷爷，真的是你！应该叫他王慧文。没错，霹雳掌王慧文便是老夫了。老夫当年排行小武艺第2，你爹七星剑客郭东来，便是小武艺中我唯一没有打败过的人。我王慧文纵横江湖数十年，怎肯一直屈居老二？小心点。我当年化名霍普托去往辽东，就是为了打听我父亲的下落。当年我约你爹来辽东一战，想不到你爹虽然未拿七星剑，但我还是败在他手中。我心中怒气难平，便请一位朋友半路设下埋伏，将你爹击杀。原来我爹死在你的手里。不错，不过后来不想此事竟然被西门木知道，那西门木居然带着一批所谓的武林正道人士杀到我家里来。他们毫不留情地将我全家老小10几口尽数诛杀。可怜我的小儿子，才不过2岁，竟然也遭毒手。所以，你要杀我姨母？当然，她是西门木的女人，西门一家都该死。不过，那西门木也没有什么好下场。虽然我寡不敌众，但也在跌落悬崖前将他打成残废。他们都以为我死了，可惜
天不绝我！哼！我恨你们，我恨所有的中原武林。正当我无比绝望的时候，金定河出现。我复仇的机会终于来了。都小心点。好。然后，你假扮成不闻道人，隐居武当山。武当既是大明家庙，又是武林泰山北斗，在这里可以大有作为。武当山从来不收来历不明之人，你是如何混进来的？这还是要感谢吴相的好心呐！当年吴相下山云游，刚好被我撞到，于是我便和金定河演了一出好戏。我假装又聋又哑，被人追杀。吴相好心救了我，他见我可怜无依无靠，便一直把我留在了身边。你们太卑鄙了！吴相很是信任我，当年纯阳无极宫的上部丢了，他都没有怀疑到我。这纯阳无极宫乃是武当绝学，吴相怎么可能不追查？当年是我放了一把火，把看守经书的人全部烧死。无量，待一会儿我就先杀你。走吧。好，准备摘风箱。好，快！快！如今只要灭了武当，所有的秘籍都是我们的。没想到你们耿家两代就阻止不了我们。为何要陷害我父亲？你父亲的事情确实是个意外。意外？因为你父亲的辽东之行，我差点暴露身份，所幸我半路截杀了无极，后来又杀了何庆。我们将这一切都嫁祸给你父亲，这才使我没有暴露。本来我应该将你父母一同杀掉，不过没等我动手，你义父便替我解决了他们。为何要杀蓝氏夫妇？蓝氏夫妇，我怎么会杀他们？那是吴亮与你义父演的一出戏。没错，为了让你义父听命于我，我只能配合他演这出戏了。不过他现在已经死了，也算是我吴亮为你养父养母报仇了。